这是位于梵蒂冈的圣伯多禄大教堂，建成至今已有近400年。曾经我的中学物理老师告诉我，如果你能拆下其中一扇窗户，会发现玻璃是上薄下厚的，因为玻璃是液体，经过400年已经发生了肉眼可见的流动。当年懵懂无知的我一度将老师的话奉为圭臬，直到多年以后，一位吧主大神告诉我，你完全被物理老师骗了，玻璃能流动完全是谣传，由此推断出玻璃是液体，那更是无稽之谈，我应该相信谁呢？各位好，欢迎来到量子微的频道，今天我们和大家讨论一下这个在物理学界争吵不休的话题，玻璃到底是不是液体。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，口说无凭，如果400年前人类已经发明了相机，那我一定果断掏出佳能400D，对着玻璃窗一顿猛拍，连拍400年，记录下玻璃窗变形的过程。怪只怪教堂建成的实在太早，没赶上相机，不过另一种固体却在镜头下见证了流动的过程。1927年，澳洲昆士兰大学的托马斯·帕奈尔教授开始了人类史上最长的物理实验——沥青滴漏实验。帕奈尔教授想看看，能被夏天太阳晒化了的沥青，在室温结成硬块的情况下，能流动吗？于是他把沥青放进漏斗里，3年之后剪开漏斗的封口，又等了8年。1938年12月，第一滴沥青终于落下来了。此后每隔8到13年就有一滴沥青落下，最近一次滴落是在2014年的4月12号。按照趋势估计，下一滴应该在3-4年后。如果你不想错过，可以去看看这个实验的网络直播。沥青滴漏实验证明，某些看似固体的东西其实是液体。假如我们模仿沥青给玻璃做一个实验，会怎么样呢？一位专家表示，你们还是省省吧，就算等到太阳系毁灭的那一天，玻璃也不会滴落的。这位专家叫做罗伯特·布里尔，是康尼公司玻璃博物馆的首任馆长。康尼公司应该不用过多介绍了，你现在和我们的视频中间极有可能就隔着一层康尼的玻璃。布里尔在康尼的工作是研究各种古代玻璃的成分和性质，早在1960年代他就得出了窗玻璃不会流动的结论。布里尔估计出玻璃的粘度大概是沥青的1000亿倍，而沥青的粘度大概是水的1000亿倍。这个数字意味着什么？玻璃窗要出现肉眼可见的形变至少需要1000万年。如果猴子还没进化成人之前就能建造教堂，没准我们会发现玻璃窗能流动。此外，人们还发现另一个玻璃不能流动的直接证据，古早的玻璃镜片。镜片用在精密的仪器中，只要有一点变形，成像就会扭曲。如果400年的时间能够让玻璃窗上窄下厚，那么使用了上百年的镜片一定已经不太均匀了。但是人们发现这些镜片成像没有任何问题，说明玻璃连一点微弱的流动都没有。可是教堂的玻璃为什么会厚度不均匀呢？原因并不是玻璃的流动，而是古代玻璃的制造工艺不行。那时候制造玻璃窗的方法是先把玻璃吹成一个圆筒，再摊平展开，所以很难做到厚度一致。装配玻璃窗的工匠们呢，会习惯性的把玻璃厚重的一边朝下，所以才导致了后人的误解。几十年前，科学家们已经用数据和实例证明了玻璃不会流动，今天却依然有人对玻璃是液体笃信不疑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他们觉得常温下的玻璃根本就没有凝固，高温下玻璃像糖浆一样可以捏成任意形状，随着温度降低，玻璃会变得越来越粘稠，直到最后完全变硬。所以你看嘛，与其说玻璃凝固，不如说是硬化，慢慢硬成一种流不动的液体。科学家们从微观和宏观两个角度给出了玻璃没有凝固的证据。1932年，物理学家扎卡里亚森根据 X 射线衍射的结果推断出来玻璃的分子结构，像金属之类的晶体会在底片上形成明亮清晰狭窄的圆环，而玻璃和液体一样只能留下暗淡宽阔的环，这说明在微观上玻璃的分子结构和液体是高度相似的。不同的是，液体的分子可以到处乱跑，而玻璃分子被冻结在自己的位置上动弹不了。从宏观物理学的角度来看，玻璃似乎也不存在液体到固体的突变。我们看一下水是怎么凝固的。首先，水会在表面形成一层冰碴，然后冰的部分越来越多，直到全部变成冰。冰和水之间不存在中间状态，科学家们把这种有着明显界限的转变叫做相变。水结冰只是相变的一种，但无论何种相变都有一个特征，存在某种物理样的突变。但玻璃凝固的过程中，用大家十分喜爱的高数语言来说，一切都是那么的平滑、连续、可导，完全看不出突变的样子，所以只能叫做玻璃化转变。既然不存在相变，那么自然不存在什么液体变成固体、
玻璃降温后还是液体这个说法就完全没有毛病。在结构这件事上，玻璃和液体高度相似，这确实没什么好反驳的。但是玻璃化转变到底是不是相变，这就很值得说道说道了。1948年，普林斯顿大学的沃尔特·考兹曼教授发现，如果玻璃是液体，那么物理学中的一个重要概念熵就出问题了。因为液体的熵随温度下降的比较快，而晶体下降的比较慢。如果玻璃还是液体，那么当玻璃一旦低于某个温度点时，它的熵会比有序的晶体还低。大家都知道，熵是衡量物体混乱程度的物理量，分子结构有序的晶体肯定比混乱的液体要低啊。这比信条的逆熵世界那都要离谱了。信条只是改变了熵的流动方向，而考兹曼的悖论直接把熵的概念本身都逆转了。考兹曼本人给出的解释是，玻璃在这个温度点以前一定会结晶的。还有一种解释就是，玻璃化转变其实也是一种相变，至于在这个相变过程中哪个物理量发生了突变，咱也说不清楚。所以玻璃化转变到底是不是相变难说。连诺贝尔奖得主菲利普·安德森都说，凝聚态理论中最深刻和最有趣的未解决的问题，可能就是玻璃和玻璃化转变的本质理论。说句人话，就是玻璃到底是怎么形成的，物理学家也说不清楚。这些年来，解释玻璃化转变的理论千千万万，其中比较有名的一个理论是笼子理论。笼子理论从动力学的角度来看待玻璃化转变，当温度降低或其他条件发生改变的时候，分子被困在笼子中的时间增加，导致了玻璃态的形成。还有亚当·吉布斯理论，这种理论认为玻璃化转变的过程其实是系统构型的数量发生了改变。当然这些理论都有局限性，无法做到让各方都幸福。时至今日，玻璃化转变和高温超导理论、量子理论一样，仍是物理学界悬而未决的大问题。很难想象生活中最常见的一种材料，其中蕴含的原理一点都不比宇宙简单。玻璃到底是不是液体，争论已经不再重要，重要的是玻璃化转变过程中物理学发生了什么变化。搞清楚这个问题，玻璃的一系列问题都将迎刃而解。这就好像100多年前，人们为了光是粒子还是波而争执，在解释的过程中诞生了量子力学。而玻璃的状态之争，无疑会让我们对固体、液体和玻璃的认识都变得更加深刻。好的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你觉得我们的节目让你有所收获的话，欢迎给我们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。再见。